她是周杰伦亲自力捧的小师妹，能唱最柔的情歌，也能玩最野的摇滚。2026年开年，一句某年某月某个星期几刷屏全网，让沉寂14年的老歌彻底翻红，也让大众看见那个一直被低估的实力派蔡诗芸。蔡诗芸的人生妥妥的顶类开局。1986年生于澳洲悉尼豪门，父亲澳洲商界精英，母亲中俄混血，从小锦衣玉食，专人照料，却没有半分千金娇气。严苛家教养出他独立、谦逊、坚韧的性子。海外多年成长经历造就他松弛通透、不卑不亢的独特气质。他更是天生吃音乐这碗饭的天赋歌手。2005年刚成年，签约唱片公司，出道即巅峰。师兄周杰伦手把手带教，方文山量身打造词曲，首张专辑《紫外线》爆火，直接站稳华语乐坛。爆红后，他从未消耗热度，持续输出优质作品。2012年为拿回创作主动权，自立个人音乐工作室，代表作《黑色彩虹》横空出世，3首金曲写尽他的孤独、清醒与释然。雨过后的风景常年被严重低估，却是顶级治愈神作。此曲由蔡诗芸独立完成，简约吉他搭配轻柔弦乐，配上他沙哑细腻、满是故事的嗓音，用朴素旋律治愈无数低谷里的人。同名单曲《黑色彩虹》拉扯孤独与璀璨，情绪张力拉满。那是你给我的黑色彩虹，照亮我最后出口。你知道这不是爱融合 R&B 轻松洒脱，藏着他骨子里的倔强。2016年和瘦子合作说唱单曲《刚柔碰撞》，再次证明曲风全能，从不被单一人设绑定，是他最亮眼的标签。乘风2024舞台彻底打破大众固有印象，初舞台说唱 WiFi 全场炸场，精准节拍超强控场，台上野性飒爽，私下步调温和，稳定 rap 收获前辈一致认可。次年组建摇滚女团，2次出道，持续突破音乐边界。2026开年，尘封14年的雨过后的风景意外翻红，突如其来的热度让蔡诗芸满心惊喜。她发文感慨，这份走红从不是偶然流量，是好作品和岁月的双向奔赴。而后她登上天赐的声音期，搭档陈立农重新演绎金曲，一柔一暖，声线交织，治愈氛围感拉满。可这首全网共情的治愈佳作，当场遭到建音团全盘否定。我觉得你唱得很平淡啊，因为我觉得为什么？因为作品不行啊。面对全盘否定的尖锐质疑，蔡诗芸全程从容温柔，不辩解不争执，缓缓道出歌曲背后的心意。我觉得是时间啦，就是最后我觉得其实只是一个耐心的等待，好多年了，终于有个作品，我觉得自己也很开心。歌词藏着他婚后沉寂、静心沉淀、静待花开的真实人生，道尽风雨过后终会遇见晴空的内核。他的感情故事更具传奇色彩。王阳明早年是圈内知名浪子，情史丰富，敢爱敢奔赴的萧亚轩也曾为他远赴他乡，最后依旧遗憾收场。兜兜转转，桀骜不羁的浪子，偏偏栽在通透温柔的蔡诗芸手里。二人年少相识，分开8年，再度重逢。一句想去寻找金沙，让两人双向奔赴，认定彼此。2015年步入婚姻，以金沙作为专属浪漫信物，相守至今。婚后，蔡诗芸主动收敛舞台锋芒，静心沉淀生活。她和王阳明双向扶持彼此治愈，平淡日子安稳相守。2019年，女儿降生，为她人生添上新的光亮。她亲手为女儿写下摇篮曲，母性温柔揉进词曲，让她的音乐多了一层治愈力量，也给了她不断突破自我的底气。20年，从周杰伦力捧的天才少女到独立音乐人，从温柔抒情歌手到说唱摇滚全能唱将，那些独自坚守、默默熬过的风雨，最后都化作雨后晴空，给了她最温柔的答案。真正的光芒从不会被岁月掩埋。